100年度的广播金钟奖即将在10月14号登场，而今天特别举办了入围记者会，并且恢复已经多年都没有举办的金钟礼赛，由广播人士上台表演，共同庆贺这个盛会。没办的广播金钟礼赞今年再度盛大举行，还找来艺人倪安东献唱，而被问到是否想跨足广播界，他也有妙答。哇，我这个是周杰伦目前还没有做到的一个部分，对不对？还没有。哇，他什么都做，那我可以比他，餐厅也开了。哇，好，那我可以比他先做。没有没有，我觉得我还是努力把音乐跟中文先把它做好。唐僧幕后的广播人也带来逗趣表演，今年颁奖典礼主持人是由唐从圣和曾宝仪担任，共有960件作品报名，创历年新高，最后共有134件入围，其中最受瞩目之一的综合节目主持人奖是由吴念真、阿国、王一鸣等人入围角逐，10月14号就将揭晓奖落谁家。